游艇登船处。大埔蓝色公路油气廊带计划完工启用典礼。袂使啦，等有这个会浮起来。跑落去，而且头发呢，袂来。我是今天各位的导游，我姓张，你们可以叫我老张。如果超过60岁的话，叫我小张就可以了。我们船长是发哥船长。今天这条船呢，我们2个来为大家服务。首先，是不是每位贵宾都有拿到一条红色的救生背带？有哈，这条背带是全自动感应式的背带，它里面装了感应器、救生圈，还有充气缸体。不小心掉到水库里面去的话，它感应到了水，缸体就会自动充气，2秒钟之内自己会爆开。可以看到蓝色的那个巴士，那是一个无障碍设施，它快要启用了。中文水库大坝是全台湾最大的土石坝。什么叫土石坝呢？就是用大石头一颗一颗叠起来的。为什么要用大石头做水坝呢？2个原因。第一，我们台湾地震多，地震的时候土石坝最好的功能就是抗震性强，符合台湾多地震的这种需求。第二个原因比较实在了。民国56年建造水坝的时候，台湾很穷，没有钱。那个时代钢筋水泥要靠国外进口，大石头呢就地取材挖出来就好了，用大石头做水坝省很多钱。从民国56年盖到62年，钢铁闸门擦身而过，甚至有很危险的事。为什么要做这么危险的东西？刚刚说它叫拦截漂流木，可是开过来，大家有没有看到漂流木？这里是曾文水库最宽的区域。